抱歉，就和以前说的一样，荒龙哥的精神状态一直不太稳定，给各位添了不少麻烦。他自己也经常为此自责。不错，所以他对这些症状相似的朋友们也抱有高度的同情。我们荒龙互助小组就是在这个契机下成立的。是的，他们其实都是非常正直纯良的人，只可惜，至今没有找到治疗的方法。 不，我完全正常。嗯，你来的正好，上山先生，这位朋友可以证实我的说辞。相比他人，荒龙哥确实更容易突然兴奋，情绪高涨。而我们荒龙互助小组的成员，内心也都是非常淳朴善良的。 居然连旅行者都来给荒龙派作证了？难道一直以来我们都误会荒龙派了？好像有点道理。听大和田羽丽讲，荒龙派的二把手留过学，又精通律法。我说为什么这种人才会甘心留在荒龙派？可是。 他们三个到处乱贴小广告的事，证据确凿，已经有不少居民来向我们投诉了。就这么释放的话，未免有点说不过去。关于这点，请允许我再次向您道歉。二手他们也是希望通过这种方法来帮助到更多有困难的朋友吧。只可惜太过急于求成，给大家添麻烦了。荒龙互助小组会负起全部责任，尽快还大家一个干净整洁的生活环境。 但要把这些小广告都清理干净，只靠我一个人，效率恐怕会有些低。除非能叫上他们一起。如果时间拖得太久，不知道投诉会不会增多，到时候只怕又要麻烦各位来处理了。这，唉，好吧，我去把他们都带出来，下不为例了。终于得救了。 我就说人家不会放着我们不管的。哇，荒龙派复活！不好意思，他们一想到可以为挺接服务，情绪都有些激动。我说你们一定要把那些小广告都好好清理干净啊！还有，别忘了和居民好好道歉，争取原谅。当然，请您放心。你们说是吧？是。 当然，我们保证完成任务。唉，到底该不该放了这群人？别又整出什么新乱子吧。哒哒哒。那，任姐。 我们就先去道歉了。我们赶紧走吧，迟了的话。慢着。上个月是考警瓜差点惊动火消队，5天前是大晚上开豪歌会扰民，今天又是到处乱贴小广告，你们一个月到底要进去几次才肯罢休？这回我们贴宣传单也是为了让大家知道荒龙派的大名。不用解释了，本来还想去物有亭办正事，现在看起来，还是得先让你们长点记性啊！救命啊！你行行好，救人救到底，不然还不如把我们留在奉行所。不必可怜他们。 这是应得的教训。嗯？啊？你的意思是，需要制定一套规则？的确，有了明确的条例和相应的处罚。
能更好地规范成员的行为。难道说他们之所以屡教不改，就是因为荒龙派还没有成文的律法吗？喂，他们俩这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虽然听不太懂，不过是不是不用挨揍了？让我想想，荒龙派指导手册，学习，不会是要我们背书吧？不会吧，这还不如挨揍呢。喂，你们看，人姐的注意力好像不在这儿，趁现在开溜的话。的确，如果能让他们背到滚瓜烂熟，行事的时候心里多少也会有点分寸。只不过以他们的秉性，要想把什么东西背熟，恐怕还得多布置几回作业，每天抽查背诵。人呢？这头就是天守阁和奉行所，他们一定是往另一边逃了。放着他们不管，谁知道又会闹出什么乱子。麻烦你和我一起把他们都抓回来吧。秋沙钱汤的老板好像在张望什么，怎么回事？刚才我在馆里打扫的时候，外面突然吵闹了起来，我刚一出门就看到有个黑影从树下一下子窜了上去。这人来人往的，不会是什么小偷强盗吧？起来吧，还蹲在这里干什么？任姐，你怎么上来了？喂，你们才在别人家的屋顶上干什么？抱歉，我们这就下来。哎，就算是胡闹也总得有个限度吧，还好没踩坏房上的砖瓦，不然万一要修这修那的，这秋沙钱汤就得跟着歇业了。对不起，实在抱歉，往后我会严加管教的，如果后续检查发现有什么损坏，还请到花剑板联系我，荒龙派会对您的损失负责。这回倒也还没什么，只是你们这一天天一夜夜的闹腾，哎，迟早会出事吧。我看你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，还是多想想办法治治手下的人吧。是，感谢您的理解，无论是为了荒龙派还是挺街，我都会尽快让他们守规矩的。哎，我们会改正的，会改正的。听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们要谨遵荒龙派的派中法度。派中法度第一条，不得损坏他人财物，如有违反，当全额赔偿受害人的损失，包括修理费与误工费，视情况再追加精神损失费。如果无法立即拿出赔偿，可以先由荒龙派出面筹措，之后要在期限内打工偿还，当然连带利息。在还清之前，冻结在荒龙派拥有的所有资产，包括你们的鬼兜虫、七圣召唤牌组。不要啊，我知错了。知错就不要再犯了。还有，元太和阿晃都跑到哪里去了？这老大说荒龙派同气连枝，绝不能互相出卖，要是他们在路上触犯了派中法度，就连包庇的人一起吃罪。他俩往花间板去了，我亲眼看见的。快走吧，希望他们还没惹出什么麻烦。天姐，你看我这认错态度能不能……闭嘴，快点跟上，再逃的话后果自负。
怎么办？难道今天就玩不了七声召唤了吗？要不然换个地方？可是除了桥底下，还有什么地方不容易被大人发现啊？啊，干脆去请萧公姐姐放点烟花，把占地方的人给吓出来吧。这不太好吧？虽然确实是他先动手把我们赶出来的，所以全都是他不好嘛。我觉得我们是不是该回家写作业了？老是打牌不学习的话，将来不会也变成桥底下那种大人吧？还藏在这里干什么？出来吧。人姐。啊，那个抢我们地盘的大人出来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就上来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抢你们地盘的，至少也该先来一场堂堂正正的对决。不如这样吧，作为赔礼，就让我来陪你们玩七圣召唤。哎，那算我一个。我们荒龙派有福同享，不对，有难同当，赔罪也要一起赔。要不还是算了吧，这里这么吵，大人们迟早会找过来，到时候被发现没写完作业就出来打牌，以后就再也没机会玩了。而且要是总玩七声召唤不写作业的话，总觉得会变成不妙的大人呢。哎，不会吧，会变成这个样子吗？那还是快点回去写作业吧。这群家伙。站住，还想和小孩子赌气吗？派中法度第二条，不得与小孩子争抢。派中法度那是什么？别问了，乖乖听着就行。违反者需要诚心诚意地向对方道歉并做出补偿，在取得受害人原谅之前禁止参与一切帮派活动，包括烤井瓜、豪歌会、斗鬼兜虫，还有七圣召唤。不要。还有力气哭惨的话，先老实交代阿黄跑去哪儿了吧。这老大说荒龙派情同手足，绝不能互相告密，尤其是像人杰。他跑出城外去了，我亲眼看见的。被人姐一瞪，身体下意识就做出反应了。荒龙派有难同当，就算挨训也要在一起。城外，听奉行所的童心说，城外最近有点不太平，我们快过去吧，希望能赶得上。说起来，人姐为什么这么快就找到我了？哎，我说阿爽，难道你？好担心阿黄啊，我们赶紧跟上去吧。这个阿黄平时怎么不见他这么能跑？不行，要累死我了。我从奉行所听说，最近有一伙海乱鬼在城外流窜，无论如何还是尽快找到他比较好。城外地形复杂，我们暂且分头行动吧。等我安顿好阿守和元太，警告他们不要乱跑，就往南边查看。能麻烦你先在北边看看吗？多谢了。
这口箱子说不定能藏得进去。哎，是你，饶命啊人杰。啊啊，吓死我了，还以为他铁定会在你身边呢。还好还好，我闭着眼睛跑了好远，一不小心跌了一跤就摔到了这里，没想到这里居然有这么隐蔽的藏身处，还有几口大箱子，只要想办法钻进去，就算是人界也找不到我了。哎，你可不要告密啊，我们荒龙派亲如一家。朋友就该互帮互助嘛，拜托了，来帮我把箱子里的东西腾腾干净。海乱鬼，不会是人杰想吓我出去吧？啊，而且海乱鬼和生气的人杰，怎么感觉还是后面的更可怕？我逃了这么远，人杰怕是正在气头上，我看还是先躲一阵子吧。你真的会保我吗？如果是你出面的话，说不定人姐真的能放我一马。那我可就跟你走了呀，我这条小命可就交给你了。人姐，我搜索湾南边，看你们迟迟未归，就想着来看看。看样子，我来得正好。救我！我们说好的。放心吧，我没打算动手。人杰饶命！哎，我没听错吧？天天让你们这么折腾，有千手百眼都抓不过来，何况教训过一顿，下次也还会再犯。毕竟我们是荒龙派嘛。从今天起，我们改用派中法毒来整顿风纪。我已经拟好了副稿，整理完毕就给你们上一课。阿守和元太已经在花剑板等着你了，你们可以凑成学习小组，互相检查背诵。啊，真要上课，救救啊！荒龙派的男子汉怎么能在背书和作业上浪费生命？走为上策。还想跑？派中法度第三条，抗命不从，全文背诵。三郎和小孩子打牌，打输了又不服气，就把对面的牌给抢了，这是违反了哪条派中法度？打输了还不服气？这三郎是哪个派里混的？我们去教训教训他。对，愿打服输，这样耍赖算什么本事？回答问题。还有，三郎只是一个虚构人物而已。你也来了吗？有没有成效暂时还看不出来，不过能用课堂上的处罚让他们把精力用在更有意义的事情上，光是少惹点乱子就已经很不错了。你马上就能看到了。喂，想好答案了吗？那和小孩子争抢是第二条，可是损坏财物又有点像第一条。那要不然我答第一条，你俩答第二条，这样总有人能蒙对，就可以少吃一遍处罚。行，那人姐，我们选。答错。三郎同时违反了一二两条法度，并适用于第二条第36项的补充说明。作为处罚，涉及的条目和细则，你们每人都回去抄写3遍吧。不，服务员。